大家好，我是汉文。今天是2020年的5月8号的凌晨2点钟，因为我们夫妻俩睡不着觉呢，所以时隔了几个月之后呢，我们决定，继续做我们的频道，而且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最近的所见所闻。之前在我们频道刚开播的时候，我试着录了一期韩国疫情相关的节目，但是还没有说就告一段落了，是因为当时我们确实是特别忙。而且是疫情的发展方向不明朗，所以也没有敢跟大家说太多。那现在韩国的疫情可以说基本上得到了控制，而且最近呢也是在平稳的方向下来行走，所以呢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下，从韩国的疫情开始一直到现在，我们的生活在韩国的人的一种生活状态。韩国的疫情爆发刚开始呢，我跟我妻子还有一个挺有意思的故事。我们是春节的那几天，我们是报了一个从韩国出发到那个泰国玩的一个团儿，这团儿玩的还是挺爽的，就是吃喝玩乐的，泰国的风景也挺好的。我们在大年三十的时候，我们是坐了泰国曼谷到韩国的一个航班，然后在我登机的前1个小时左右吧，我就在网上刷到了一条新闻，说是。好像是说武汉封城了，还是说武汉可能即将封城，记不住了。但是在我们在韩国落地了之后，我们收到的第一个消息就是中国武汉封城了，在大年初一的时候，好像是。我们当时还没觉得这是一个很可怕的事情，因为非典的时候，那个时候我在念大学，我估计我妻子在念高中吧，有一段记忆，但是也没觉得特别可怕。完全没有想到说韩国能这么严重，中国能到之后那么严重，而在这之后呢，我们教会里还是正常的聚会，还是开这第二天在那个航班就有一个人被个。确诊了，你知对道对吗？对，我们是坐这个大年三十的航班回到韩国的嘛，然后我们回到韩国之后就听说第二天从那个曼谷飞回韩国的航班就有一个被确诊的，因为那一个被确诊呢。就是好像航班上的所有的人都被隔离了，我们也感觉非常害怕。当时我们觉得是不是跟我们一个航班呢？后来发现不是的。然后当时我还很有自信说，韩国人呢，他是世世代代那种卫生习惯其实是比中国人好的。韩国人非常非常讲究卫生，非常非常喜欢干净。他们平常呢，化妆化得很好之外，他们非常讲究，怎么说呢？刷牙，对吧？他们，每次吃完饭都每刷牙，次吃完饭都刷牙，早中晚饭可能要刷3次，可能睡觉之前还要刷一次，洗澡也早晨是，起来可能一还要刷天。一次。对，洗澡也是，他可能一天要洗个2、3次的样子，一般可能也是洗2次的样子。我们来了之后，我们也养成了这种习惯，养成这种习惯之后，造成我们一天不洗头的话，就觉得身上特别特别脏，就受不了了。韩国人在他的这个工作单位里边。有的时候公共的卫生间里边，你会发现奇特的现象，就是它的玻璃上粘的全是牙刷，就是这个单位的所有的员工，可能不同的人的牙刷颜色是不一样的。他们中午吃完了饭之后就去排队去刷牙去，有的甚至说在高速公路的休息室里边，就有男男女女在那个公共的卫生间里边刷牙，是因为他们可能在车上吃点什么零食了，喝了咖啡之后也要刷牙。这种卫生习惯是我们。就是，中国人可能是不是特别理解的，也不是中国在公共卫生间里能常常见到的一件事情。所以说，韩国人他这个卫生意识其实是比中国大部分省份的人强的。所以当时我很有自信，我觉得韩国不会爆发的。但是韩国政府当时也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就是在疫情刚刚在武汉爆发的特别严重的时候，韩国的这个文在寅总统。他做了一个决定，是说我既不关我的这个航道，也不禁止任何人入境。然后呢，我们韩国还是为了经济的发展繁荣，我们还是不禁止任何聚会，不禁止任何商业活动，不禁止任何的那个游乐活动，不禁止任何教会的活动。我记得当时韩国每天增加的人数可能就是一个人。2个病例，3个病例，就这个数值，然后中国的增加的人数当时就是非常非常多，爆炸性的增长，然后我们还觉得没太大问题，然后
新闻上还说文在寅总统上了那个四九市场那种老式的那种农贸市场，然后摘下来口罩跟那些大爷大妈握手，为了振奋韩国的经济，因为最近全世界经济就是不好，就是又一次金融危机又要来临了，哪怕没有这次疫情，中国经济也很一般，韩国经济也很一般，美国经济也是很一般，好像是说下一个金融危机马上就要来临，哪怕没这疫情也是这种情况。所以韩国政府非常在意说我们的经济能不能复苏，我们的出口能不能增长，我们的半导体能不能大卖，在全球大卖，我们的手机能不能卖得更好。也赶上韩国跟日本有一次这个正面交锋嘛，日本给韩国制裁的非常惨，韩国的这出口大受打击，所以为了经济，文在寅就呼吁大家走上街头继续工作，不要休息，不要减少这个外出。所以当时我就觉得有点危险，因为毕竟情况还不明朗，然后中国跟韩国交流这么多，我就有点担心，结果就怕什么来什么。好像是在二月份中旬还是二月末的时候，就突然间新天地的这个教会，在我们来说是一个邪教的教会嘛，他就突然间有这个聚集的这个传染了，好像是说一个大妈，她是一个超级的病毒的携带者，而且新天地这个教会它的这个祷告方式是全程不允许戴口罩的，而且都是跪着祷告的，而且人跟人的这个距离不是安全距离，特别特别的近，人特别特别特别的密集，一个挨一个是跪在一起的，而且他们互相交流的方式特别的热情，又是什么拥抱啊，又是热烈握手啊，然后又是祷告的时候又有哭又有情绪激动的，所以这样传染的几率就非常非常大。然后新天地教会呢，它有一个特别不好的习惯，就是他们不能跟任何医疗机构还是政府机构去透露自己的病情，他们有病也不太愿意去告诉医疗机构他们自己的病情，他们一直的教义就是这样的，上帝能救他们，哎，对，他们就是觉得上帝有一天来会给他们一起带到上帝的身边去，他们不用跟这些凡夫俗子一起什么接受就是医疗教育啊还是怎么样，他们是瞧不起这个病毒这个疾病的，他们更希望他们的这个教主啊还有这个上帝啊能给他们带到更美好的世界里面去。他们还有一个教义是说全韩国，其实就是全世界，他说全世界能有144,000人，这个是名额，144,000人，这个数凑齐了之后我们就一起上天堂了。现在这144,000人好像还没有凑够，所以我们还没有上天堂。他们的信徒已经超过200,000了，已经过了这个144,000这个数字了，但是呢他们觉得这里边肯定有心不成的，所以我这个数其实还是没到，到了之后就跟我们教主一起升天国，就这些什么这些俗事我们就不用操心了。所以他们的信徒很多都是倾家荡产的，把所有的资产啊卖房子卖地都捐给这个教会了，所以这个教主也是非常有实力，也是非常有钱，也是在韩国非常有影响力的这么一个邪教头子吧。而且这个教主呢他还跟这个韩国沉船的世越号有一定的关系，这个世越号沉船不是死了300-400个儿童吗，这个世越号的好像是一部分股份就是这个邪教掌控的，因为他名下有很多很多的公司，而且在去年还是前年吧，就是朴槿惠被弹劾，朴槿惠下台，这整个一个这个事情当中都是跟韩国的各种邪教是有关系的。韩国的法律是不管是邪教还是正常的宗教都是宗教自由的，只要你合法，你不超过法律的范围之内，都政府就不会去管你的，不管舆论怎么样政府也不会去管你的。但是新天地这回应该是玩大了，因为他不配合这种政府的这个防疫的方案，然后那种强力的那种聚集，就是聚集到那种人跟人之间贴的距离特别特别近，然后就造成了一种超级传播。超级传播的意思就是可能是一人传10个人，然后10个人马上就100个人1000个人这种级别的传播，一下子就控制不住了。而且新天地的这些教主还告诉他的信徒们不要配合检查，然后问你在哪儿，问你有没有病有没有症状，你不要告诉他们，不要给他们开门，这样就造成了检查的一些没有作用，查不出来到底谁感染了。很重要的一点就是
你感染的这个人要说实话，就是说我什么时候去过什么地方，我坐过什么公交车，我接触过什么人。但是新天地教会的这些人他是不配合的，他不告诉你去过什么地方，他也不告诉你他接触过什么人，所以你没办法检查过谁是疑似的感染者。后来政府强制手段不下跪了吗？啊，对，后来就是政府就急眼了，韩国民众也急眼了。韩国民众就是大量的向政府请愿，然后也说一定要给新天地严惩。但是那个教主也不怕嘛。后来韩国政府说要判这个新天地的教主什么刑啊，还是说让他入狱怎么样？这回他就怕了。他也是一个凡人，其实他是一个七八十岁的老头嘛。然后，他就公开出现了，在他的好像是他的豪宅前头啊，在媒体面前给全体的韩国人给下跪了。这一个神呐，他本身是说他是神嘛，他居然下跪了，他也说的是他是不死之身嘛。当时我们看这个场面是挺可笑捐了多少个亿？政府没要，好的，像是。好像他想给那个，想为这一次疫情，好像是说要捐40个亿韩币吧，41个亿韩币，1个亿是60万嘛，46就是2400万嘛，他想捐这个钱。我觉得哈，其实这个钱对教主来说应该是九牛一毛的，他的资产是远超这个规模几十倍都，我觉得不止的。他捐这钱就是意思，相当于跟政府求和了，因为当初他这么强烈的去不配合政府的建议，然后很骄傲的一个样子，他觉得法律制裁不了他，甚至说政府因为这件事情可能要修改法律来治这个新天地，治他为邪教，然后就是这种非法组织啊，还要治他个人的罪。其实他最怕的是治他个人的罪，这点是这些教主最害怕的一点，因为他其实他就是个凡人嘛，所以他就服软了。服软之后，韩国人也其实也不依不饶的，韩国人觉得你造成了这么多人的死亡，特别是大邱地区。我们家的这个，我妻子的亲弟弟，当时就是在大邱地区在打工，然后呢，在大邱地区传的特别特别严重的时候，他打工也是心神不宁的，非常非常害怕，所以当时就决定从大邱就跑到仁川，然后从仁川可以说是连夜吧，取了点口罩什么的，马上就飞回了中国，回中国去躲避这次瘟疫去了。当时我们还觉得没有太大必要，但可以说的一点是，从始至终，疫情再严重的时候，最严重的时候，韩国也没有进行过任何一个封城和封国。哪怕是最严重的这个大邱地区，包括我们家人，还有任何人都是可以随意的进出大邱的。你不管是坐长途大巴啊，还是其他的交通工具，只不过是你要出来的时候要经过他的，比如说体温检查呀，你不咳嗽啊，没有什么症状就可以了，都是可以自由的出入的。而且整个疫情期间呢，韩国，我们从街头巷尾啊、首尔地区啊、仁川地区其他的地方，也没有任何的生活的不方便的地方，比如说银行系统啊、公共交通系统啊、饭店啦，还有比如说派出所啦，比如说你的出入境管理局啦，比如说你的税务所啦，所有的部门都是正常的运行的，没有出现过任何一个地方就是有大量的店铺关门的情况。没有任何一个地方是大量的卷帘门往下一拉的情况，那我们所见到的，基本上所有的场所都是在营业的，哪怕说饭店的生意不太好，然后咖啡店的生意不太好，里面没有几个人，或者是服装店的生意也不太好，没有几个人，但是我们几乎是没有看到一两家店连起来的那种关业的形式，大家都是在开门做生意的，而且人流都是，非常自由的，你想从一个地方去另一个地方都是完全自由的，没有人去管你，不管是私家车还是公共的交通工具。也就是说，韩国政府没有对老百姓有任何强制性的规则，他只不过是建议老百姓要保持社交距离，要尽量戴好口罩，然后要感觉勤，不好就去那个附近的保健对，所。要勤洗手。我们每天的，在严重的时候，我们每天手机上甚至要收到10条以上的这个短信，短信的都是警告你，你附近什么什么地方出现了感染者，然后有多少多少名，离你的距离大概是多少，然后你要注意安全怎么样，都是这种提示。他是把信息更多的灌输给老百姓，然后让他自己提升这个防疫意识，
然后我们因此就非常非常的害怕，因为我们是中国人，我们得到的当时中国更严重的那个疫情信息了之后，我们的心态是比韩国人崩溃很多的。我觉得大部分的韩国人没有我们这么害怕，然后所以我们当时也买了很多很多的口罩，我们不但自己够戴了，连身边的一些朋友什么的也少送了一些。然后当时韩国的口罩还没有那么稀缺，所以我们在韩国买了口罩之后呢，用那种小包裹的形式，这个给发个10几20个，那个给发个30个50个，我们都小包裹发回中国去支援中国买不到口罩的这些朋友们。然后中国的朋友们就非常的感激，因为他们说什么办法也买不到口罩了，当时中国口罩缺的特别特别厉害，然后韩国疫情还没有大爆发。我记得韩国的超市大概是，2000块钱左右，2000韩币就是12块钱一个，非常好的那种口罩，我们就这么买过来，然后发到中国去，也比中国的当时的口罩要便宜。结果呢，后来韩国疫情就爆发了，爆发就是那次就是宗教的那个邪教的传播以后，韩国疫情就大爆发了，大爆发了，韩国就人心惶惶的，大家都非常害怕。结果韩国就突然间缺了口罩。大家都开始戴，然后中国反而这时候疫情平稳了之后，中国大量生产的口罩就有了，有了之后就反向中国往韩国开始卖口罩了。但是韩国虽然口罩特别特别缺，老百姓也拿不着，跟我们关系特别好的那个老奶奶也在跟我们说，能不能帮他们家买一点口罩，因为他们家人口非常多。当时政府的一个行为是便宜的口罩，一周一个家庭。最少的时候只能买两个，一个人只能买两个。那买口罩还要排队。当时我们开车经过附近的那个药店的时候，都会看到，都有大部分是老头老太太了，在那个药店门口排队，也不是特别长，大概最多的能有10个左右的人在排队，然后就拿口罩。一周最紧缺的时候是一周只能买两个。刚开始小超市都有贵的那种口罩，大概3、4千块钱韩币。大概20多块钱，然后后来呢，小超市就慢慢就没有了，别的药店也没有了，你只能通过身份证，一个身份证一周只能拿两个，但是还要排队。然后后来慢慢韩国口罩生产也跟上来了，可能也有一定进口，所以到现在也没有这个口罩排队的情况，而且一周也会增加到，可能是5个呀还是3个，现在增加了也没人排队了，可能他这个货也充足了。然后呢？我们还遇到一个情况，就是我们在家正吃饭呢，突然间就有人摁门铃。我们是中国人嘛，所以我们的朋友要是来的话，肯定会提前打招呼。我们就觉得可能是邪教的或者传销的怎么样，我们就有2次没有搭理。后来我们明白了一件事情，这不是邪教的怎么样的，这些摁门铃的人是韩国政府或者是社区派过来给我们免费发口罩的，也许是我们没领或者怎么样的，他就在整个楼上都免费的发。然后他就把这个口罩连同那个包装一起粘到我们的门上了，我们出去的时候才发现，然后打开之后呢，发现，这是给每家每户韩国政府免费发放的口罩，然后后来在我们的店里也收到了，他好像是快递的吧，免费韩国政府发的口罩，很温馨的一点是上面还写了我们每个人的名字，就是我们有这个登陆证、居住权限的，有我的，还有我妻子的，还有我们小孩子的。写了他的就是英文名字，然后还有他的属于他的几个口罩，我忘了是成人的还是儿童的，这让我们感觉心里还是有一点温暖，就是说，政府还是知道我们这些人的存在的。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现在疫情慢慢趋稳了之后呢，首要的一个问题就是韩国现在的失业率非常高，特别是旅游业啦，飞机的航空业啦。然后免税店的这个业务跟我们也是息息相关的，因为，我们的生意跟免税店也有一些往来嘛，我们能感受到这种萧条，特别是在金浦机场的乐天，免税店已经完全关门撤出了，而且呢，在世界最大的这个乐天免税店总店的很多职员也已经是轮休了，不带薪的那种休息，或者是转到机场去，很多临时的这个临时工。这些店员已经失业了，已经被裁员了，怎么样的？他们是很难在短时间内找到工作的，所以他们的房子、他们的车贷款、
他们的生活费用肯定会受到很严重的打击。希望他们能挺过灾情，但是这个灾情还能持续多长时间，我们是不知道的。好消息是5月初的时候，韩国政府一直在讨论的这个给全体国民的一个补助，马上就要下来了。所有的韩国国籍的老百姓呢，他是一个人好像是40-50万韩币，大概3000块钱左右。但是他是这么算的，如果你是一个两口之家，你就可能涨到80-90万，这个一个家庭的补助。你是三口之家呢，就可能是110万、120万，就有个孩子嘛。你是四口之家，可能就是150-160万，最多的好像是你是五口之家还是六口之家，一共能达到180-190万左右吧，也就是说，1万多块钱人民币，大概也就相当于韩国人一个月的工资了。所以这个还是说雪中送炭的，就是你对于一直有工作的人来说就是一个意思，但是对于最近失业了还没有存款的韩国人来说，那就真的是他们的生活费用了。他们能买卫生纸的钱，能买吃的的钱，或者是交保险还贷款的钱了。这个是韩国政府免费发放给全体韩国国民的，而且我听说从5月10号开始，享有这个韩国永住权的人也可以申请这个政府的补助。永住权我妻子就有，所以我们也想试一下。这个补助呢，永住权就相当于韩国的绿卡，就跟美国绿卡是一样的，你可以永久的居住，但是你不是韩国的国籍。所以我觉得这个政策还是对于不愁生活费的人来说是非常暖心的，对于愁生活费的人来说，这是可以解燃眉之急的一个事情。我觉得也是对韩国政府来说，应该给他点赞。但是我在所有的新闻上和韩国社会上没有看到过一个韩国人因此感谢过政府，因此感谢过，就是说在职的总统文在寅呢，就觉得他做的非常对。他非常光荣，非常伟大，非常正确，没有一个人会这么觉得，因为韩国人觉得韩国政府这么做是对的，而且是他们应该做的，是他们分内的事情。他们不这么做，反而韩国老百姓会骂他。他如果做的不够呢，韩国老百姓也会骂他。他做的好呢，韩国老百姓可能觉得视而不见，或者说你应该这么做，因为我们交了这么多税，养你这么个政府班子，你们就是在出事儿的时候给我们解燃眉之急的。你要是处理的不好，我可骂你。你处理好是应该的，这是韩国大部分老百姓的一个心态。所以在韩国当总统、当政府官员是特别惨的一个事情。在前一段时间，4月份的时候，也是重选了韩国的所有的地区的议员，小到这个一个洞啊，或者是一个小区，大到一个城市的一个区，可能大到一个城市的市长，可能都在重新选举。疫情还很严重的时候，这帮人就上街头去山呼海啸的、欢呼雀跃的去演讲，当时我都很害怕。然后后来我觉得这种选举可能也是有一点作用，让老百姓都知道这个区议员他的目的是什么，他接下来要为老百姓做什么事情，然后老百姓就投票去一层一层的选这个议员，也挺有意思的，是之前没见过的一种。然后我们好像也是收到短信，还是看到传单，说这个有一个议员说，如果我当选，我要给韩国的这个疫情啊受害的老百姓，还是每一个老百姓一人给1个亿，1个亿就是60万韩币。我们觉得这是缺心眼儿啊，这是大脑袋，怎么给得起？根本就给不起嘛。但是他这个政治宣言，会让很多人注意到他。会让很多人知道他的决心，那可能是他上任之后，他一看账面上根本就没有钱，可能也给不起，但是这也是他的一个竞选口号，就是多给了韩国老百姓的一个选择，也可能是哗众取宠啊，我们不知道，我们了解的不多，但是我们看到的疫情的变化大致如此。韩国是从20多个，一个增长到20多个，从20多个病例的时候突然间爆发，一天就100个。一天200个，一天300个，一天甚至500个那么多，一直增长到大概8900个左右，8900个左右是个坎儿。过了8900之后，增长的速度就明显趋缓了，增长的速度就下来了。主要是大邱的那帮教会聚集的传染的人，
都检查完了，都检查完了之后就没有太多的聚集的人，韩国也不，那时候也不让聚集了。很明显的就是我跟我妻子，疫情最严重的时候，天天晚上会爬山，正好是春天嘛，也挺冷的。我们为了减肥，天天早上去，晚上去爬山。选半夜的时候呢，山上人也非常少，我们戴着口罩也不害怕。但是后来就发现山上不去了，樱花开放的就是韩国樱花最漂亮的季节，给山给封起来了，就是因为怕大家观赏樱花的时候互相传染，人流太密集了。然后那一段时间，所有的应该是所有的公园吧，都给封起来了，也不让大家去公园玩了。但是现在进入5月份，公园又重新开放了。然后五一那个假期之后呢，韩国也没有出现特别大的聚集的感染。但是这几天呢，就是昨天吧，又有一个坏消息传来了，就是韩国的夜店这种聚集的特别特别严重嘛，还是有一个什么，好像是同志的一个夜店，有一个男的去了5个夜店，然后前后啊有交谈呐、接触的人很多很多，然后这一下子又群聚感染了，感染了好像十几个人吧。那还有多少人是潜在的感染还不知道，所以这个隐患又出现了。完全放开之后的这种群聚感染，可能下一步还会增加。但是好消息是天气越来越热了，天气热了之后对病毒的传播肯定有一定的抑制作用。我觉得现在文在寅的支持率又是屡创新高，非常非常高，因为疫情好了很多了，政府做的也还不错，所以说韩国老百姓还是觉得，政府处理的还可以。而且疫情到达现在这个状态，大家敢出门了。我们去海边的时候呢，海边聚集的帐篷啊、吃饭的人啦、非常非常多。然后最近也没有听说五一的这次聚集造成这个小长假吧，韩国也有小长假，造成太多的人感染。所以我觉得这个疫情，看整个那个世界疫情的那个清单来说，韩国控制的还不错。当时韩国最严重的时候，可能都变成世界第二或者第三了，因为当时除了中国就是韩国，中国在变好，韩国在变坏，韩国达到7000-8000的时候，可能就是世界第二。然后后来美国突然间感染人数增多了，就是翻了好多倍，那时候韩国就已经好了，然后就变成法国、意大利，就是沦陷式的那种感染，然后就是英国、欧洲沦陷了，然后现在是俄罗斯又沦陷了。俄罗斯现在增长的速度是非常非常高的，一天1万多人，非常吓人。美国最高峰的时候可能还，现在也就是每天2万、3万左右。俄罗斯一天1万人，非常可怕。而且俄罗斯入境回来的华人也特别多，造成黑龙江地区也又有感染者，又挺吓人的。下一步又不知道怎么样。所以呢，我们希望跟这个网上所讲到的很多牧师一样，我们也共同祷告。这次疫情能在韩国平稳的过去，中国平稳的过去，全世界都能不死太多的人，不被这次疫情有崩溃毁灭式的打击。这不是上帝要灭了这个地球，然后给人类一条生路，然后经济呢能慢慢的复苏，不要让太多的人失业、失去家庭啊、房子啦、自己的车啦，没法吃饭、没法生活下去。好，我们今天就说这么多，再见。